次看到你，却又惊雷起。长夜落日山河灼，你在缥缈云里花里，你在缥缈云里花里。唱歌一曲，好风好梦好歌好一起。唱歌一曲，好风好梦好歌好一起。唱歌一曲。每次想起你，依稀枕边耳语；每次见到你，铁马几个监狱。荡气回肠千山外，悠悠在我心里梦里，悠悠在我心里梦里。唱歌一曲，好风好梦好歌好一起。唱歌一曲，好风好梦好歌好一起。唱歌一曲。事情究竟是什么样子的呢？在找我？我一直在你身边。你是谁？我是你的学生曾太呀。你就是那个凶手，对吗？真聪明，现在才看出来。可惜你只有带着这个秘密进棺材了。这就是你们没有杀死曾太的真正目的。聪明，都说你是神人，可依我看来，只不过运气好而已。现在，你不会再有这样的运气了。
能对我这个快要死的人说句实话吗？你究竟是什么人？熟人。幽州的熟人。带着我回答的这个事去见阎王吧。你怎么会在这儿？我在等你。你们怎么知道我假扮曾泰？分析。你在曾泰身上没有找到那件东西。其实，你只要杀死曾泰，一样可以完成任务。但是你并没有这么做，甚至你连赶车的马夫都没有动一动。这就说明你想潜入到我的身边。这样做，既可以探听情报，又可以伺机将我杀死。于是，你只用毒针射伤了曾泰，让我看到这一幕，并且我救活了他。而你呢，则是偷天换日，在今天夜里将曾泰盗出，自己再化妆成曾泰的模样，躺在这病榻之上。这样做，你不用行动，只要躺在榻上，装成一个重伤垂死之人，你的目的就可以达到。我说的不错吧？不错。要不是元芳认出了吴应真，我还不会想到你会以易容之术替换曾泰。这种人皮面具，当年我在幽州曾经见过几次。说吧，你和金木兰、虎敬辉到底是什么关系？你这个人太可怕了。想出这种毒计的人，不是更可怕吗？好在我对付过太多像你这样的人，想通了这一点，我马上明白了你的目的。于是，我命元芳暗中监视，果然你来了。元芳一路跟随，看到你将曾泰藏在了城东的一个小院之中。为了不打草惊蛇，元芳并没有出手将曾泰救回，是这样吗？丝毫不差。现在你明白了吧？你们打算怎么对付我？将你们的计划全盘说出，这样你还有一条生路。你们确信能对付得了我？你可以试一试。上！元芳，让他去吧。大人，这是易容之术。还记得幽州案时的方签吗？是，我也想到。每一个细节都这么似曾相识，这说明了什么呢？大人，您还记得幽州案结束的时候，卑职问过您的一句话吗？卑职仍有一事不明。什么事？益阳郡主身为皇室贵胄，行为受到很大的约束。他怎么可能组织起来如此庞大的一支叛军队？这个问题我曾经不止一次地想过，但是现在这一切都随着郡主的死而成为了永久的谜团。永久的谜呀！当时我曾经说过，这一切都将随着郡主的死而成为永久的谜团。难道这一次我们真的能够将这个谜团解开？大人，您发现了吗？从这一次刺杀的情形看，对手对我们相当的熟悉。如果不是您提早识破他们的奸计，情形殊难逆料。是啊。哦，元芳，曾泰怎么样了？大人，我已经把他带回府中，狄春在照顾他。哦，
大姐，是显儿啊，怎么样？狄仁杰解决了？魔灵失手了，狄仁杰识破了咱们的计策，是小妹无能。其实我早就想到了，你们根本就杀不了狄仁杰。看来想做到这一点实在是太难了。大姐，因此我已经启动了第2套行动方案。目前几路潜伏的人马都已准备就绪，而你们要做的就是全力配合这些潜伏者。既然杀不了狄仁杰，就只能用幽州的老办法。这一次，我要和他斗上一斗。哦，怎么斗？这第2套行动方案，就是利用他自负的推理能力，将其带入构中。可，这会不会太冒险了？冒险当然会，此事我运筹了3年之久，有哪一步不是冒险成功的呢？哦，刺杀狄仁杰的计划已经取消，通知各堂，准备展开新计划。是。四海归一，群医臣服，帝业永作。万岁！万岁！万岁！众卿平身。谢陛下。朕自登基以来，时有6年，蒙上苍见爱，海内承平，天下安乐，白环西线，普使东来。唯契丹李尽忠野心，不服王化，妄动歌乐。然赖朝内侍卫之臣不懈于内，忠志之士忘身于外，岂能大捷克敌？实乃朕之幸，天下之幸。仗天子威灵，实乃皇帝文治武功。万岁！万岁！万岁！今时值元夕佳节，又正逢前线奏凯，实为双喜临门，朕心甚慰。因于麟德殿内设此庆功大宴，一为酬劳军功，二来与普天同庆。万岁！万岁！万岁！众卿平身入座。谢陛下。入座。这第一杯酒，敬前方浴血奋战的将士，敬右威卫大将军王孝杰，瀛州都督赵文惠，敬兵部侍郎李昌鹤及在座的众位爱卿。谢陛下。臣不生惶恐之志。
这第2杯，朕与众爱卿共度元夕。谢陛下。这第3杯嘛，只待前方捷报一到，便与众爱卿同饮此杯。陛下且请安心，马上就到。崇州600里加急唐报。崇州600里加急唐报。崇州600里加急唐报。启奏陛下，崇州600里加急唐报，现在殿外。捷报来了，宣！这第3杯酒，敬前方阵亡的将士们。哇，这样好啊！献节进献天朝地派啊！是，来，此一获胜，真是朝廷压力坚决不是。皇上早就盼望着这场胜仗。东峡石鼓之战获胜，对3军的士气是巨大的鼓舞。谢陛下。
众卿尽情欢愉，朕不胜酒力，且去歇息片刻。恭送陛下。怀英兄，事情似乎有些不对呀。你没看到皇帝的脸色吗？是啊，怎么回事？早在预料当中啊。什么？二位阁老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李大人，这唐报是怎么回事？哎呀，我也没看过，我只是给崇州王孝杰去函，命他原西献捷。献捷。这唐报本应先送兵部，再达各部，最后呈递给皇帝。可是他太心急了，也太需要这场胜利了。狄阁老，能不能麻烦您进去探探虚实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狄阁老，皇上召见。哦，狄阁老，拜托了。陛下，记得最后一次见陛下流泪，是几年前说到张怀太子的时候。是啊，那已经是多年以前的事情了。怀英，你了解，朕虽然是个女人，但有泪从不轻弹。看来，陛下渴望已久的那场胜利，并没有到来。胜利。右卫卫麾下10万大军，在东夏石谷全军覆没。什么？全军覆没？右卫卫将军陈开、武警阵亡，大将军王孝杰率1000残兵逃回崇州。前天还接到赵文慧发来的唐报，说已经借道突厥，顺利绕行到契丹身后，正准备以正面的王孝杰发起总攻。可是今天，陛下，唐报中还说了什么？你自己看吧。陛下，这唐报之中只是说王孝杰的主力被李尽忠诱入东峡石谷，全军覆没。可是，至于前因后果、来龙去脉，并没有说清楚。似乎是……似乎什么？陛下，这似乎是最后一份唐报。什么？什么叫最后一份唐报？陛下，也就是说，
在这份唐报之前，应该还有很多有关紧急军情的报告送入朝中。可是兵部并没有收到啊。看来这内中定有蹊跷啊！什么意思？陛下，请您宁耐一时，千万不要将此事张扬出去。2日之内，臣定有回报。他的情况怎么样？服了您配的药，病情已经稳定，没有反复，我想应该不会有大事了。好，你去吧。是。老爷，怎么了？如燕小姐来了。哦，快请她进来。是。如燕小姐，这就是老爷。你就是如燕？小女拜见叔父大人。哎呀，好了好了，快起来快起来！好啊，真好啊！我记得10几年前见你的时候，你还是个小丫头，现在已经是亭亭玉立了啊！怎么样，这一路上还顺利吧？怎么，曾叔叔没跟您说起过？曾叔叔，就是永昌县林曾泰大人，他没来过。如燕，是你叫曾泰到神都来见我的？正是啊，小女还让他给您带了一份东西。什么东西？一份边关的唐报。看来凶手就是为了找这份唐报。什么凶手啊？哦，如燕，曾泰已经到了，就在那里。曾叔叔，叔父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如燕呐，你先不要问我，把你路上的经过仔细的跟我说上一遍。好。咦，小姐，草丛里有个人。啊？怎么了？小姐，那儿有个人。还有呼吸。哎，你醒醒！哎，你醒醒！小姐，哎，小姐，这儿有个招蚊袋。如燕，此人是谁呀？此人是个异族，是我半道救下的。怎么样？那异族安顿好了吗？放心吧，郎中已经上车了。好，我们立刻转移，绕道奔神都。是。走。好了，小姐。走，驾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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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来是这样。如烟，唐报当中究竟说了些什么？唐报是王孝杰将军写给兵部的，上面说瀛州都督赵文惠率军借道突厥，向契丹主力身后迂回，可是刚出发不到2天就失去了消息。截止到唐报发出之日起，已经是10多天了。这支2万人的军队竟然神秘地消失在突厥境内。消失？正是。我一直觉得元夕之前呈送给皇帝的那份唐报非常可疑，现在看起来果然是假的。军情唐报是朝廷的机密，而且要经过贺兰义才能够转发，怎么会有假呢？再者，赵文惠2万大军竟然消失，而且消失在突厥的境内，这当中有什么玄机呢？您是在问我吗？叔父，我还继续说吗？说吧，唐报之中还说了些什么？是这样，王将军在唐报中说，东峡石谷地势凶险，是兵家所谓的死地，因此将大军置之死地，苦等赵文惠，实属不智之举。所以他请求朝廷允许他将主力撤回崇州待命。这就是了。王孝杰沙场速将，他已经感觉到了危险，所以以唐报告知朝廷。可是我们这些人还茫然不知，还在做着大捷的美梦，还在筹备着什么庆功大宴，将前方10万大军的生死拱手送与敌人，这是千古罪人。对了，唐报上还说，在这之前已经发了10几份唐报声明情况，可是不知为何，兵部还要催逼他们向东峡石谷挺进。唐报中是这样说的？正是。可是兵部1份也没有收到啊！难道真的有人劫夺唐报，令军情闭塞？陆燕，你说的那个异族在哪里？就在门外。能够说话吗？今天早上就已经醒了。好，你把他带来。好，我马上去。慢点，慢点。这位是当朝宰相狄阁老。阁老，快起来，快起来！谢阁老。李春呐，扶他坐下。是。有几个问题想问问你。阁老，请问。你叫什么名字？小的叫王铁汉。那份唐报是你送的？正是。你可知道，在此之前还有没有类似的唐报发出？阁老，发出去10几份呢，可都是石沉大海，人也不见回来。回来的只是兵部发出的一份份催逼进攻的牒文。能够看得出来，你不是个普通的异族，对吗？正是。小的是王孝杰将军的副将。只因为军中所有发送绝密唐报的义兵都已用完，再无人可派，这才叫小的换上义兵的服色，前往贺兰驿发送唐报。你能不能和我讲一讲当时军中的情形？当时，大军已经在东峡石谷外停留了旬月有余。天气越来越冷，可备服粮草都供应不上，军心涣散。备服粮草？正是。备服粮草不是应该由崇州刺史负责转运吗？阁老有所不知，崇州刺史邱大人与王将军极为不和。此次兵困东峡石谷，王将军屡次写信向他求助，可邱大人说朝廷命我们速战速决，我们却拖了1个多月。他没有准备那么多粮食，也没有棉服，最后要他急了，
邱大人干脆将派去送信的牙将捆绑之后送了回来。可恶！王将军无奈，只得发唐报向朝廷求救，可是却如泥牛入海，杳无音讯。元夕前的几天，大军伤动过半，根本无法作战。王将军便派小的送600里加急唐报入京，没想到到了贺兰驿才发现，驿站已经被一群紫衣人占领。什么？贺兰驿被人占领？正是。小的拼死杀出重围，可这些人却穷追不舍，定要杀死小的。小的大小10几战，身负重伤，幸好遇到如燕姑娘。贺兰驿在崇州以北，是朝廷的绝密所在，而且有重兵把守。除非紧急军情，否则连地方官吏的密报都不能经转那里。契丹人怎么会知道贺兰驿的所在？阁老，不是契丹人。什么？是汉人。陆爷，你前天让曾泰来见我，就是为了送这份唐报？正是。明白了。大姐，他来了。哦，请他进来。是。大姐，第2套方案已经启动，现在你成为了这个计划的核心。可能这个计划更适合于狄仁杰。也许吧。崇州事发，我想武则天定会派狄仁杰前来。记住，在他面前绝不能出现任何纰漏，令其起疑。你放心，这个计划我已经想了几10遍了，可以说是顺然通畅。好，还有一点，你的身份要绝对保密。放心，我们之间单线联系。远方啊，这是一个精心策划的巨大阴谋，可以说是内外勾结，多管齐下。战役一开始，契丹人假意后退，使我们连战连捷，而后我们向吉利可汗借道，赵文慧率军演进，竟然无缘无故地消失在突厥境内。消失？是啊，这里边的缘由耐人寻味呀。而后他们袭击了贺兰驿，封锁前线消息，并且试用假唐报迷惑我们，直到将王孝杰拖垮，而后再施以攻击。可这中间却出了一个插曲，就是王铁汉身带唐报逃走，一旦这份唐报抵京，朝廷立刻就会派出援兵接应王孝杰回到崇州，这样他们的计划就会落空。于是他们千方百计地围追堵截，不让唐报在元夕前落在我们的手中。曾泰到府报信，却惨遭毒手。如燕在永昌也遇到了袭击，幸亏这丫头使巧计，才保住了王铁汉的性命，否则到现在我们还不知真情啊。大人，如此周密的计划，每一步都若合符节，哪一个环节配合不好都不能成功。看来此事必是高手所为，而且你想说什么？朝中定有内奸配合。是啊，内外勾结，精心策划。元芳啊，这可又是一宗幽州案呐。不错，此事不能再拖，我要连夜具折上奏皇帝。几年前的幽州，现在的崇州，
堂堂朝廷竟屡屡被这些宵小之徒玩弄于掌骨之间，朝廷的尊严何在？天子的威严何在？尔等身在阁部，朝廷重臣遇此军机大事，竟玩忽懈怠，贪功失察，令奸贼逆鬼有戏可乘，北地夷狄猖獗万分，致令右卫尉10万大军毁于一旦，大将损折，天威丧尽。你们还配身穿这件紫袍，惶惶然列于士大夫之列？李长鹤，臣在。歹徒袭占贺兰山驿站，阻拦军情，假传唐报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臣已命兵部传檄，直接送往崇州，命崇州刺史邱敬查查此事。哼，等你调查清楚，朕的人头已经摆在李尽忠的面前了。臣有事查查，罪该万死啊！瀛州都督赵文惠借道突厥，转进东峡石谷，大军竟然失踪在突厥境内，这又是怎么回事啊？士气仓促，臣实在是难知端倪。现在已派遣兵部司农郎李翰前赴甘凉，查查此事。哼，一问三不知，要你何用？臣知罪。怀英，臣在。立刻下旨，自即日起，免去李昌鹤兵部侍郎之职，留步听用。陛下，李大人虽有失察之责，然此事却系歹人策划周详，事先又无任何征兆。说到失察，臣身为内史，首当其冲，望陛下降罪责罚。陛下，臣身为鸾台侍中，深系军国大事，当此之时，也难辞其咎。起来吧。谢陛下。此事关乎朝廷威严，社稷安定，务要尽速查清元凶，整顿军务，安抚崇州，以备再战。陛下所言甚是。怀英，陛下，依你之见，谁可担此重任呢？
Please subscribe this channel. Below the video, please leave comment, click like and share.